现在是早上9点半，然后我和我2个朋友来到了 Sungei Buloh Wetland Reserve。他们2个在前面，好开心啊！就今天是有录这个 vlog， 是因为有人带路哦。3个人的话就是1个人带路，1个人录，1个人负责耍白痴。那废话不多说 ，Let's go！
们也走完了，所以我们下个鱼再见吧，拜拜。等等，有人问我怎么去。